公车优先性运动已经举办第十六年了，今年的主题公车无障碍服务，优先照顾轮椅族，是将族群等等行动无方便的乘客。活动中邀请到新兴障碍楷模精英奖的黄俊南先生，替大家示范一般轮椅族是要安怎上车落车，希望透过宣导，让一般的乘客会当对驾驶司机服务的过程有动力心。台北市公车达利营运每架将近25,000的班次，驾驶达工服务大约300位的乘客。那是拄到需要司机落车服务的乘客，考验着乘客够司机的耐心。台北市交通局够进捐基金会举办安心稳当幸福无碍记者会，希望透过优先的关怀够亲切的服务，和有特殊需求的乘客够一般的乘客拢会使放心的坐公车，享受坐公车的方便够安心。人从 A 地到 B 地，载人就好，其实我觉得更重要是要带着幸福。那我曾经也学会了一句话叫感恩，感恩与爱，就是我们对公车的驾驶员们，帮我们乘客有爱的一个服务的传递。其实我要呼吁的是，我们乘客对我们公车司机也要感恩，这才是一个互动，才能够让这个温暖可以持续长长久久。坐轮椅的就像我们的总裁然后还有一些视障的，还有一些娃娃车的，还有一些老年人，这些就是真正需要我们特别用心去帮忙。这是一个友善的提升而且也是友善的一个困难度的一个突破。大量的运输需求考验到位驾驶的服务品质。会长长轮椅族黄俊南嘛，深信等是上车落车的 SOP， 司机是环境及服务特殊乘客流程，对固定轮椅到帮忙入卡，除了会使降低移动中事故的发生，嘛会使增加驾驶够乘客的优先互动。黄俊南分享，感谢优先加地盘的公车的实施，让轮椅族加一项运输工具会使选择。像以前身心障碍朋友要搭乘公车是一件遥不可及的事情，根本是个奢望。不过自从有了滴滴版公车以后，就像刚刚李董事长说的，我就可以到处啪啪走。就好比我今天来这里参加活动，我不晓得活动大概几点结束，如果富豪巴士等一下来接我了，我还不得不走。但是有了公车之后，我随时交通局一个电话，黄俊南你来干嘛干嘛，我一搭就来过来了。对我来说是生活带来相当大的改变。尾后黄俊南分享，有时阵大日头也是落雨，司机拢爱落车替因来服务，好了后过等伊车内底吹冷气，正欢乐因的身体。伫遮透过这个机会来感谢一直努力服务的公车司机。记者徐月峰台北采访报道。